哎，海参你看，哈哈，开始老大了，它有点缩水，它就变得小小的。海参是要处理的，你知道吧？海参，我这个刀，我这个刀，这是刀吗？我都怀疑它。哎呀，我去！你看，它活的时候，它是把东西给伸到外面，开了一朵大花。哎呀，专门吃东西的，好，给它处理掉。哎，海参好东西，对吧？海参、鲍鱼、生蚝，它都是好东西。哎，看到吧？这就是这个大海参，喜欢吃吗？喜欢吃来俺家吃，我请客，我跟你说，绝对很棒。哎呀，这大爆头，看到吧？不知道有没有大米，要是有大米的话，我看一下有没有。我靠，真的有大米，你看一下哈。只有这样蘸了汤汁以后，你才会发现这个大米，看到吧？还有，哎呀，大米是一粒一粒的，很棒。我把它干了，有掉落，上面这个不给你们看，有沫，知道吧？还是沫。这一锅想不想吃？想吃我给你来一锅啊！哎呀，我跟你说，来一锅。那个章鱼须，这是章鱼足哈，2包。哎，我跟你说，这个可是好东西，称王。这个是蛏子，你知道吧？这个是称王，用手指头来可以比的，2包。那个鱿鱼脖3包，炒菜绝对棒。扇贝肉、蒜蓉粉丝扇贝肉3包，花甲肉炒辣椒炒鸡蛋很棒的，来上2包。还有黄金大元宝送上2包，这么多，2个9包到家，用顺丰。哇，来迷你小八爪，哇，这个头是真大头啊！哇，全是这个大米哎，看到了。没有了迷你了，没有了，全是大米，看到没有？哇，满满的，你看，哎，掉啊，哇，这大米蘸着点汤，喜不喜欢吃？应该喜欢吃，吃不到是吧？大海螺，哇，天哪，这1斤，哎呦，哇，这么烫，哇，太烫了！这锅海鲜想不想吃？我给你们来一锅。哎呀，海鲜，扇贝肉3包，无壳无冰无沙的扇贝肉。鱿鱼脖3包，哎呀，老霸道了。章鱼须、章鱼足哈2包，哎，大个的称王肉2包，花甲肉炒辣椒炒鸡蛋，非常 OK。2个9包到家，再送你2个黄金金元宝，切成薄片炒，2个9满满一大箱。包到家14样，哇！试上一单，这一锅它算好了。哎，这就是红烧大虾。哎，不过让我烧的有点糊了。纯正的海洋虾，它跟淡水虾它是不同的。
呸，这么烫呢？看到没有？它的壳特别的薄，而且它的肉质特别的脆。关键是这样子用盒子装呢，给你们好发货。因为它连盒子带冰的情况下呢，是4斤2两，去了冰去了盒子是3斤6两净含量。你不要拿市面的淡水虾和我这海虾来比，它不同的，你知道吧？海虾纯天然的，就是海洋虾，所以说你可以来上那么一单，但是别忘了这个就是纯正的海洋虾了，你知道吗？海洋虾它就是海洋虾，皮儿薄，我靠，很脆，鲜甜可口，你知道吧？没有土腥味、泥腥味，不像市面上面那种淡水虾，它不一样，壳非常的薄着，所以说你可以来上一单试一试。你尝尝我们家的虾到底是不是海洋虾？海虾很多人说不会做，我来教你，知道吗？海虾和，哎呦，我靠，我靠，你看，纯正的海虾绝对不一样，想吃吗？我靠，我靠！先给它炒一下，先这么炒之后，再放葱姜蒜，它就才好吃，你知道了吧？关键是说海洋虾它还不能加盐，它就只能加点酱油，加一点醋就 OK 了，你知道吧？不像说是淡水虾，淡水虾不会有一股泥腥味。我们一般就是说，这个海虾给你发货的话，都像这样子一盒给你装起来，超级划算。喜欢可以来上一单，这纯正。哎呀，这一锅称王，想不想吃我这一锅？想吃我这一锅，我给你们介绍来一下，好不好？我给你们来上这一锅哈，扇贝肉3包，鱿鱼脖3包，花甲肉2包，称王肉2包，还有章鱼须2包，然后12包，再送2个黄金澳鲍，一共14包，2个酒包到家，给我点个赞行不行？点个赞，送你2个。好嘞！哎呀，这一锅那个带子肉，看到没有？壳大肉少一点点，哎呀，就吃它这一块，还不能坐老了，很嫩巧，身上这些就不可享用了。给个双击呗，行不行？给个赞。哎呀，舒服。哎呀，这大爆头，一会儿再干它。我先来一个好东西，鲍鱼，有点烫，看到没有？冒热气的，看到吧？很烫的，哎呀，看到？哎呀。这就是鲍鱼，剩下这些东西就不吃了，就是吃这块肉，营养丰富。没得说，这是，海洋虾。我们家养那个海虾，海虾它绝对就是海虾。像这样子的海虾，在市面上面真的很贵，
70-80块钱一斤，你可别拿淡水虾来跟我们这个比，你知道吧？因为像这样子盒装给你发货好发，活发的话，到你那都臭了，对不对？连盒子带冰的话呢是4斤2两，去了盒子去了冰是3斤6两的净含量，所以说纯纯正正的海虾吃起来是鲜甜脆口的，脆脆的。下面有购物车，或者说在这边也可以来上一单，明白了吧？我跟你讲，是那么一单，给个赞，行不行？这个就是那个大绿贝，就是俗称带子，你知道吧？哦，俗称带子，很好吃的那种。我靠！我靠！这么漂亮，待会儿有的好吃东西，记得给我点个赞的呗，行不行？想不想吃我们家的海洋虾？不少人都吃过，你们呢也可以看看下方他们以往买过的评论。像这样一盒虾呢是4斤2两，但是带冰带盒子，它的净重呢是3斤6两，也就是3斤半。原价是138块钱，现在你可以看看现在什么价格。有冰袋，打包2个，还有干冰，直接给你包邮到家。原价138的冰，138块钱这个虾，所以说现在价格很合适，包邮到家哦。这一盒虾3斤6两3斤半，90只左右。所以说想要的话，你可以直接来上一单，记得也给我个双击，好不好？我来教你们做海鲜呢、哎呦靠！海星看到没有？海星活的样子。哎呀！服了！服了！嘿！喂！哇，冒烟呢！我操！喂！哇！这烟冒的都得找消防队的来。哎呀，酱油、醋啊，然后稍微的加点老抽，不要加多，老抽加多了那个颜色黑不溜秋，怎么看呢？对吧？哎呀，我靠！哎呦靠！大绿贝，看到没有？大绿贝这种，哎呀，这海星看起来是不是有点像个人的样子？你看对吧？哎，怎么弄都行，反正它都会像一个人的样子。关键是吃这个后面，看到了吧？哎呀，还扒不开了。哎呀，你看没有？哇，满满的全是籽。哇，这一口下去，黄金万两。你们应该都不知道海星是怎么吃的吧？不知道的对着屏幕给我点2下，给我点个赞，给我点2下，我看有多少人不知道，行不行？我请客，海星我管够。这海螺真的是太大了，哇，搞不定它。把这个鳃呀，这些什么东西给它摘掉，肝呐，你看，哎呀，这种大，你看啊，它那个肝就可以看得出来，就特别的大。你看这么大的壳，哈，有点烫，是不是？喜不喜欢吃海螺？很大这种，开锅喽！哎呀，哇！
哇塞，这海螺怎么样？够大吧？但是它也够烫。呸！哇！我靠！哇！哎呦！哇！哇靠！这么烫哎！哦！哇，这个大肉！哇！哇！1斤多，差不多2斤。哎，这一锅我跟你说，哎，太肥美。哦呦，哦呦，哦呦，看到吧？这就是加了老抽的那个功劳，你知道吧？红烧加老抽一定是非常非常美的。但是你别忘了一个问题，你对着屏幕点2下，你看看是什么效果？你就对着屏幕哒哒哒哒哒点一点，你看什么效果 ？OK， 来上肥美一大锅。我靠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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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海螺，哇！海洋虾，哎，真真实实、纯纯正正的海洋虾，大爆头，哇！喂喂，我靠，美！哎，喂喂喂，我靠，喂，哇！来点老抽，上上颜色。你老着火！哎呦，我靠，这个虾还会跳哎！你看这虾还跳吗？不跳了吧？哎，我以为你还在那跳。喜欢吃海鲜的话，你就给我来个双击行不行？我靠！哎呦，可以来我们家吃。皮皮虾跟我走！我的天哪！这个头我得留着，因为那个虾的皮皮虾虾头越嚼越香。哇，全是大黄膏，现在很肥很肥，超肥这种，就是这个季节最肥的时候。你看，在外表你看不出来，你看到没有？里面都是带这种大黄膏的，一根儿的，我看到没有？哇，这种。也贵，好贵。你看这个也是大黄膏，哎呀，这种就是小100。哎呀，爆头！哎呦我去，这么多啊！爆头，老铁，给我个双击行不行？给我个双击行不行？给我个双击行不行？靠，这一节不让你们看，太黑了，里面有那个墨，有墨汁，不让你们看。不给双击就不给点赞就拍头。想吃海鲜来我家，我跟你讲，我们家别的不多，就是海鲜多。要是有米饭就更开锅喽！我靠的嘞，这叫什么？有没有人认识？我靠，这么烫！他就吃这个。就吃他那一点，剩下也不吃了。我靠，这么烫，这么烫，你们还吃吗？你们不吃了吧？不吃才怪，不吃，对吧？马海螺啊，
我靠！哎，38节到喽！哎呦，祝天下的38节38快乐哈！其实，哎呦，我这个好像跟骂人一样，38。哎呀，38节你怎么办？来我们家吃海鲜吧，别的我也给不了啊，对吧？来点老干妈，来点老干妈。哎呀，别忘了给自己买束花。